盘点刘宇宁为自己唱过的 OST， 你听过几首呢？第一首《长歌行》，一爱如故。爱一切如故，用尽一生去走入情注，问心为何物，逃不过世俗。第二首《终极笔记》，明明有声。三首《热血少年》，见呼吸中的真相慢慢被正义滋养，咽咽后的傀儡不用再欲盖弥彰，未知的界限仿佛解开了彷徨，信仰击碎了那神秘的伪装。第四首《安乐转愿光》，我为你抖落一身风雪，愿光为你停不谈风月，我陪着你把命运起舞。第六首《说英雄谁是英雄》，林元气。第七首《做自己的光》，如果爱回应。如果爱也能有回应，把昨天的自己推出。小俊浩，小不在，我能不能拜你为师？也感同身受体谅的共鸣。抖音